Hello， 大家好，我是小珍。今天是年29了，也要打扫卫生了。今天把家里面所有的窗户全部洗擦一下。好咯，我就负责擦窗子，剩下的就交给你了。啊，好的好的。你就打扫那些卫生。分工合作啊。好的好的。看一下老罗，看偷懒没有？哇，收拾的都那么干净去嘞！怪的，打扫卫生不是这样。哎，一拖就。你那么快，你应该要帮一下我。啊，好的。分工合作。我们家月月就负责睡觉。睡觉了吗？这样的宝贝。睡觉了。刚刚在家里打扫卫生完了，又来大山里来转一转，看看有什么收获的。哇，这里发现了这个野生木耳，非常的漂亮。看这里，全部都是，都很漂亮的。要捡了，捡点回家炒腊肉。捡大个点的，小的我都不要了。啊，都非常好。这种野生木耳非常好吃的。这里还长了白木耳呢，朋友们见过没有？这种白木耳，是白色的，我也第一次见过。不要白木耳的，还捡过我吃过的木耳算了。嘿，那边还有很多。这里又开始长那个平菇了，你看，很嫩的。这个过2天就可以来这里捡那个平菇了，你看，长得还挺多的。你看，这根树。这里又发现了几朵香菇，很漂亮了。这里还有一朵，漂亮的，继续找下去。